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子小五。今天收到一个同行粉丝送过来的一个空调检测仪，这是格力专用的啊。故障描述是显示屏不亮，因为老铁都是修空调的啊。他检测了电源，说电源在工作正常的，但是就是显示器不亮。接下来我们大概看一下什么情况。螺丝扭掉，直接打开啊，内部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构，看上去没有明显维修过的痕迹。好的，拿下主板。不显示呢，我们还是得按流程从电源插起。这一片呢就是开关电源电路了，看这个变压器啊，这里就是显示单元了。它这个呢，只要是显示单元得到5伏的电压就可以正常点亮了啊。如果5伏正常呢，我们就插这个显示单元电路啊。好了，直接接入电源，好了，直接上电啊，果然没有显示。但是大家认真可以发现，它这个显示器在轻微的闪烁。翻个板子来测一下电压，测量300伏滤波电容，320稳定，测量5伏输出，哎，这个不正常啊，在2点多伏到5伏之间跳动。这位粉丝应该是误测了啊。浸跑线这个5伏是由7805产生的啊，就是这3个腿对应的稳压 IC。7805的输入呢，来自于这个滤波电容，滤波电容两端电压是变压器输出的主电压。经测量呢，7805的输入也在跳动，那就跟这个稳压电路没有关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电源芯片用的是 A6251， 经查五角是它的供电腿，我们来测量一下五角连接的这颗滤波电容，我们直接在它两端测。可以看到这个电压也在剧烈的抖动，不正常。反馈稳压电路是起作用的，那么就怀疑供电不稳，这个芯片在不停的启动和震荡，一震荡的话电流不够，然后就停止了。接下来我们更换一下这个滤波电容。好，拆下滤波电容，标称参数是50伏47微法的，实测还有约46微法，这个正常，那就不用更换啊，换了也没用。好了，滤波电容正常，我们接着来查一下它这个2次供电回路的整流二极管和电阻。实测22路的现有电阻，阻值正常。测量整流二极管也没问题。测量这个整流二极管对应的2次供电绕阻，这个不正常，无穷大。正常的绕阻，它的直流电阻几乎为0。我们来测一下初级，初级是肯定是好的，不然后边没有电压输出啊。初级是正常。那问题我们就找到了，是这个2次绕阻开路造成的，这种故障比较少见啊。这个变压器没有动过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2次供电绕阻怎么会开路。好了，翻过这个变压器，准备测量气包线头的时候，发现这一边啊，大家看一下，掉了啊，断在里边看不见，肉也看不见，但是表笔拨它就可以看到它这个是脱掉了，这个故障点特别的隐蔽。接下来我们把它焊接上。我们看这个变压器呢，我们动一下这个骨架，所有的气包线头子都在动啊，应该是通过震动这样子折断的。等一会儿我们得给它打胶固定一下啊。焊上之后呢，我们再次来测量这个绕阻的值啊，这就没问题了啊。跟大家看一下这个底板呢，它是有3防7的，测这种底板很容易造成误测。但是我这种表笔呢，它的钢针特别尖，而且不容易磨损啊，硬度很高。就用这种表笔测这种带漆的板子呢，就不容易误测啊。有需要的老铁呢，可以点我的头像进主页小店看一下，里边有跟大家推荐非常好用的一款万用表笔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再次接入电源测试一下。好了，接通电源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它能不能显示了。神奇的事情发生了啊！显示一切正常啊。现在因为没有接通信线啊，显示通信故障，这个没有问题。我们再次来测量这个5伏电压，就在这个7805输出侧啊，这次非常稳定了。好的，这是我们这个不显示的检测仪就完美修复了。由此看来，最终还是电源故障，这位粉丝大意了啊。好的，最后有需要系统全面学习电子技术的老铁，可以看一下左下角小黄车有详细的课程哦。感谢大家收看。